它的力量是非常强，里面的大量的麻丝跟石膏和在一起，然后把它铺上去，它可能强度。那里面它会有先一层石膏，表面会比较细致，细致完了之后，外面再铺上用石膏加麻丝这个纤维，它的强度，它即使这么薄，它都可以强出很重很重的力量，而不会造成一些石膏断裂啊或者什么的。 所以也会从里面出来，也会从外面进去，然后满了到那个表面张力，它会出来，所以它就会，我们会计算好那个水的密度，流下来的密度，就那个水流下来它的密度。 很复杂，因为除了这个本身的技术的问题，还有就是那个光，你在维修保养，还有那个出水跟那个出水的设备跟光的关系。希望不要像一般柚子，就是很规则的，方向很高。我们是因为碗是三个落的不一样，所以那个水的。 最早我们给它的提案是全部是琉璃的，可是因为全部琉璃，其实对我们也自己本身也是一个考验，因为那么大，它的重量，它的尤其是它的安全，因为在户外，然后再加上造价，一定很高嘛。本来我们都放弃了，他们也放弃，我们也放弃。可是后来我觉得，总觉得不行，不能放，就感觉应该还有可能，应该还有可能，不可以放弃。 这个我想碗是中国人哦，对碗的印象嘛，一定是富足嘛，然后又是圆，然后上面又有花，花，而且这是马来西亚的花，不像就是那个怎么样，在台湾我们那种就有个花蕊，然后我们经常摘下来，然后甜的，然后把那个小尖尖绿的就粘在这里那种花。 那个花我也很喜欢，所以我知道是他们国花以后的啊，原来这是他们的国花。 我们特别选了这个旅馆，可以从28层楼上也可以直接看到我们那个漂亮的喷水池。 看到了吗？现在正在铺地上的大理石，然后因为要到晚上11点才可以施工，其实一天的工作时间很少的，所以其实蛮紧张。然后因为对大家来讲都是一个新的尝试，以那样的技术去做的一个喷水池，而且是三层的，我看应该是目前来讲。 应该是世界上唯一的、第一的这样子的形态的喷水池，将来会在马来西亚会是一个除了他们的 Twin Tower 那个双子星的大楼之外，这应该是他们期待会成为马来西亚一个新的另外一个地标。所以大家都在这方面很紧张，那我也很紧张，很期待看到它的揭晓会是什么样子。